你不要看常规赛什么人家抱你勒勒压龙女，一到季后赛甚至到大比赛还是这种东西扎实。哎 TP 直接中招，等瑞尔选手上马挑稳定中推墙上踢上来死了，然后盖伦在下面还能继续吃经验，建议直接投二二三四再来一次，我就不跟你玩啊，开车啊，你说 King 没晕你绝对喷我，你敢说 King 没有晕你绝对可以直接喷我。塞纳芬尼加这个东西太没压制力了，完了中队线还要被打闪，对，直接被交闪，所以能追死乔伟还行，乔伟这边小松紧一波，为什么右边敢不避，就是因为他的盖伦在塔下可以无脑吃这个线。我换上去二级打五级，还有一个三级打五级，泥头车来了，知道你没闪现呢，哎呦这泥头车，这泥头车模呀，要约实在不能让你再下去继续实现了，闪现直接先 Q 你 Q 完 Q 空了，W 一开到塔一站坚如磐石，越不了，还要再扛下塔吗？兄弟我吃不了线，他在下路吃线还能打我的，打我队友，我只能挂机。没闪现的堵住你，盖伦也在下面准备接好你，接一个位移直接反手开劈，手上是有大招的，伤害够吗？争不得出 A 一下大一丝，哇蓄力不够长啊，这就是一个布甲，一个布甲加一个多兰顿的盖伦的输出，接近满血直接斩杀。又来了，我这把不是对线盖伦吗？还行，这里 Q 闪就没打，哎呀又被揪回来了，以为松了一口气，结果反手被揪回来，直接闷了。队友全部赶到，不能让你这么嚣张。过来还要硬找修梅克，修梅克有闪现的，闪现差一点点。输出打完，终于杀了个炸弹人。哎，狗头人挂机了，狗头人的装备，狗头人挂机了，他玩不了了，他不知道怎么办了，已经。不是说好的对线盖伦，玩了九分钟，全是蝎子瑞尔加炸弹人，怎么玩？你可能说狗头人这个英雄打排位能练技术，打比赛就不是一般人能打的，懂了吗？这里其实是有个护盾的，接近满血，就是你换英雄联盟现在90%的英雄应该都做不到这个伤害量，真的有点夸张。雨伞又倒了，塞纳芬尼开大招打别人一套有点小痛，蝎子直接往前顶，哎我走这边走，不给你人头，给你塞纳芬尼人头，你想吃就吃，这里应该是玩嗨了，今天抽两个奖吧，最近都没怎么抽奖，卡卡牌子只要一毛钱，只要一毛钱，只要他一毛钱，你就可以看到如此精彩的比赛，还能卡猪头的牌子，还能喷猪头，还能云养猪，只要一毛钱。这死之前思路还挺清晰的，把这个线推完。这边是一闪，直接过来控蝎子，蝎子有闪现的，反手再把你顶到顶出去，想回去再把你揪出来，要不要？打起来瞬间五只，左边的选手右边到五只，这把游戏你是不能要求狗头人在前30分钟参战的，不然你这个你越我要来越你，在秋已经把线切完了， W 你过来交没关系，我死就死了，我已经吃了兵了，补刀比你多，他能接受。这把你如果让前30分钟让狗头参战，我只能说爱狗鞋爱狗人士要进行强烈的谴责，看你人逼了以后再来抓狗。
我不走了，哎，你爱杀不杀，老子不活了。哎，吃层皮，哎，没吃到一个惩戒被惩死了，难受。左下角上电视，只要一毛钱。在5分20秒中，给主播送出一个小月亮，主播也会对你说一个爱你哟。杨伟，尾柱，有闪有 W 哦，没 W， 有闪。狗头人确实无敌，兄弟，狗头人他确实无敌呀、啊，这不无敌吗？我来硬锁你，但人有闪现没交出来，第三控制圈打满，反手要不要直接反杀？够了，扛不住。如果再肉一点的话，这波是有机会反杀的。转到一半打个 QA，Q 娃应该杀了。这想过来硬流，先打瑞尔闪现。看到你上单死了，飞机在带线，中路再开一波，小找一波机会。这里撤的不是很干净啊！这女闪怎么被拉回去，也没人救呢？狗头人直接不看你了，往上走了。踢我也踢，想弄我，我反正我再要弄你。上中二打二，但是右边的人来的又比左边快，雨伞还在家里，感觉想大劈没劈出来，闪外闪。我这里为当了一个踏板，帮斯拉芬尼的大招延长了一段，把盖瑞尬死了。哎，这干嘛呢？这估计那一闪打到自己，原来是在卖。这波 DK 打得相当不错，趁你对面在打龙的时候，终于做到一波事情。我来顶到这狗头人，这狗头人看到蝎子是真麻呀！我来指你有闪现的，反手还是把你夹过来。我不光我要撤退，我还把你夹过来。你来开我，你没了，我还没怎么掉血。又来往前顶，顶的就是兄妹。顶到瑞尔脸上，美滋滋，他抬的已经很不错了，没用。斯卡纳还没怎么掉血，这就是左边阵容选出来的时候跟你们说的，这谁打输出，就是一个问题，谁打输出。再把对线斯卡轮，完了又顶到了，这太有画面了，这堪用，每一波都这么有用，怎么玩？锤到早点恨死，但岩穴已经没有空了，伤害够吗？好像还行，觉得蛮多局的，会打中上游的队伍，虽然可能说有用，但是又怼到瑞尔，技能全给瑞尔，还没倒，第三还能按个 W 出来，下面岩穴已经开始折磨了，谁打得过谁？怎么感觉这骨头人打盖伦，骨头人比较猛呢？兄弟可下来还想 K 头。King 主动出击，直接被 King 跟锤爆。这边龙没看到，其实中路继续推，其实都行，用完再踢过来都可以，因为炸弹人可以一直丢。他只要飞机员一直推，其实他右边是有压力的，那右边只能被迫去动了。直接开始猛炸，岩雀第一时间是站在旁边准备封路的，怎么办？这炸弹人一个人要玩坏了。我来直接顶，修梅克进来要后悔，修梅克进来直接送了，怎么办？本来速度就不高，狗头人在被夹，全在里面变成靶子，玩不了。其实我个人觉得搬大树不如搬炸弹人，但你搬到炸弹人他还有 EZ， 因为 EZ 跟炸弹人的功效其实我个人觉得不会有特别大。直接锁有金身的，你说我有什么用？你爱锁不锁，你想锁不锁，看不到他有金身吗？上一波团有这个独臂大王的钩识破不了啊，轻松虐杀。虽然人头比只差十个，但是如果你看过这局的比赛你就知道，这三局是纯粹的 team
继母弟子，玩运一般有纯玩死，玩不了。GG， 4点开打，6点打完。卧三，去掉休息时间。